国防部登场，向菲律宾下达最后通牒。而就在中方劝说马克思政府悬崖勒马之际，27国强迫我们守规矩，中方当场反将一军。27国是如何对华发难的呢？继中国万吨海警船在仙宾礁坐镇后，我们的国防部又果断地给菲律宾下达了最后通牒。据九派新闻报道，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就菲方不久前给位于仙宾礁的海警船运送补给并过驳人员的行为进行回应时表示，中国对仙宾礁在内的南沙群岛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菲律宾的有关做法对我方主权构成严重侵犯，有关船只和人员务必立马撤离，及时悬崖勒马。这番话其实已经说得够直白的了，需要明确一点是，我们看似是在回答仙宾礁的问题，实则也有警告菲律宾赶紧拖走仁爱礁破船的意思在。可是我们的国防部刚要求马克思政府立即付诸行动，重返正确轨道，早日消除因海上争端给中菲关系带来的负面影响，欧盟27国就对中国发号施令吆5喝6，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原来看到菲律宾多次在南海遭遇重大挫折，欧盟忍不住打抱不平，发表声明扬言，南海仲裁案裁决清清楚楚地写着，仁爱礁在非专属经济区的范围之内，裁定也在法律层面对各方具备约束力，有关国家应予以重视，赶紧执行。不仅如此，欧盟还搬出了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称该公约的缔约方有自由航行的权利。结合声明里的内容，欧盟想干什么就差写在脸上了，无非就是想强行逼着中国接受所谓的南海仲裁案裁决，同时遵守所谓的国际法，警告我们此后不能在南海欺凌弱小了。看来欧盟这次是铁了心的要替马克思政府站台了，压根儿就不在意事情的真相究竟如何，又或者说在美国的裹挟施压下，欧盟假装看不见菲律宾在仁爱礁等地自导自演，为了站队已经开始到无脑的程度了。总之，不管欧盟是一时受人蒙蔽，还是为了极力迎合美国，他们突然将矛头对准中国，我方都绝不可能容忍。于是，面对罔顾事实、一门心思要替菲律宾强出头的欧盟，中方很快予以了回击。我驻欧盟使团发言人先是重申立场，称所谓南海仲裁案的裁决非法且无效，对于裁决结果，中方不接受、不承认。紧接着，发言人更是当场反将了一军，称欧盟并非问题的当事方，却罔顾客观事实，不考虑问题的历史经纬，给菲律宾的侵权行径站台背书。这种做法极其不负责任，且不利于地区稳定。中方坚决反对，并已向欧盟提出严正交涉。正如中方所言，欧盟公然为菲律宾撑腰，对南海稳定没有任何好处，反而会助长菲方的嚣张气焰，只会加剧南海的动荡。同时，欧盟也需要明白，中欧关系走到今天实属不易。欧盟若为了附和美国力挺菲律宾，进而破坏了中欧广阔的合作前景，到头来必然得不偿失，悔之晚矣。感谢收看本期节目，我们下期再聊。